这个《论语》呢，事实上是被弟子们呢、把它收录下来，而且也不是正式的在讲学，只是日常的一种问答。把它收录下来以后呢，集结成为一本书，就是好像他的日常语录啊，日常语录，集结成一本书就叫《论语》。那么《论语》这本书啊。他其实里面讲的道理非常的浅显平易，甚至呢，因为他已经深入中国人的这个生活里面了，所以我们会有一种习以为常、老生常谈的感觉，但并没有深究他的义理，没有深究他的义理。《论语》里面很多话我们可能都会背了，也不是刻意背起来，因为常常我们在生活中会用上，甚至当做一些习惯用语啊来使用。像"学而时习之"，第一句就是我们时常在用的，但是我们没有了解它这句话真正的意义是什么。那事实上，《论语》是我们一个生活的一个必需品。什么叫必需品呢？它不是很重要的，它不是说哎这个东西很重要。比方说，冰箱对我们来讲是很重要的，电灯对我们来讲是很重要的，电风扇对我们来讲也很重要。没有它们的话呢，我们日子就会很难过。啊，这叫重要的东西。那什么是必需品呢？空气啦、水分啦、食物啦，这就必需品。啊，没有它呢，不只是日子难过，是活不下去。所以不要小看《论语》啊，《论语》里面讲的东西呢，都是我们生命之所必须的。啊，就它是一个基本的基础的东西，好像大厦的基础的东西，虽然它很平淡。可是你如果脱离它的话，你的生命就会支离破碎，就搞得乱七八糟。所以从《论语》里面特别能够检验出来我们生命出了什么问题，啊，生命出了什么问题，生活出了什么问题，啊，特别容易检验得出来。好，现在我们翻开《论语》的第一页，第一章，学而篇。它这个篇名啊，都是这一篇的前两个字，当然。大部分前两个字都是子曰啦，所以他不会说都子曰篇的，啊，都是正文里面的前两个字。那孔子说什么？他所说的这一段话里面的前两个字叫学而，所以他这个学而篇呢，没有什么特殊的意思，它只是前两个字而已。子曰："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"啊，这句我们可以说从小就背了，哈。耳熟能详。子曰就是孔子说，孔子说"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"。我们从小背的时候，就是告诉你，哎，学数学、学英文，学了以后要时常反复练习，那是很快乐的事。但事实上一点都不觉得快乐，觉得很辛苦的。像我女儿很喜欢弹钢琴，可是自从去学钢琴以后，就不喜欢弹钢琴了。因为要反复练习，反复练习就不好玩了。所以学而时习之，怎么会不亦说乎呢？怎么会很高兴呢？很喜悦呢？就看你学的是什么呢？孔门里面讲学，只有学一样东西啊，就是学道啊，就是学道。这个道是什么呢？就是圣贤之道，让你成就圣贤的，大人之学，让你成为大人的，成为大人。所以，为什么学而时习之会不亦说乎呢？因为你大人之学啊，是很简单的。大人之学就是成就圣贤的学问，这个不是像成就一个语文学家啦、数学家啦、物理学家啦，那是很困难的，那要累积很多很多的知识学问。大人之学是很简单的，它就是那几招，但是你能不能反复练习，这很重要。啊，能不能反复的练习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能够反复练习呢，你就会成长，成长当然很喜悦了。啊，你的生命就会成长，智慧就会开发，习性就会剥落，当然很喜悦了。一些贪嗔痴啦，一些不好的东西就慢慢的脱离你了，那你不喜悦才怪。好像生病的人慢慢恢复健康了，你反复练习，慢慢恢复健康，然后健康而且成长，自强不息啊，哈哈！君子以自强不息，他会不断的在茁长、强大。一棵树呢，它茁壮有一个限度的，
但是生命的茁长呢是没有限度的，没有限度。大仁者可以怎么样？与天地合其德，与日月合其明，与鬼神合其吉凶啊！它是没有限制的，无边无际的，它的成长是无边无际的，甚至不能用时间来切割的。这辈子完了，下辈子还可以继续成长，生死都不能截断你的成长。那关键只是时习，注意这一点，时常复习啊，时常复习这很重要的。就像我们传道，就传个三宝而已嘛，你有没有时常复习呢？有的话，你就会不亦乐乎啊，哈、啊，就会不亦乐乎。像学佛的人，你一句阿弥陀佛，你只要实习之啊，你反复的念，反复的念到最后，你就心开意解，啊，一心不乱，当下就可以见到诸佛世界啊。你像那个以前土城承天寺一个广清老和尚，他不认识字的，他经典根本看不懂啊，他就是念一句佛而已，阿弥陀佛一直念，学而时习，他就学会一句念佛，他学而时习之，不断的念，大人之学就是这样子。他不是在大多，他在一门深入，啊，一门深入，抓住一门就一直深入，反复学习，啊，不亦乐乎啊！啊，这个广清老和尚念一句佛，念到最后呢，哎，有一天突然间，他发现鸟叫的声音也在念佛，风吹草动，树叶落地的声音，通通在念佛，啊，这时候他就成就了，念佛的功夫就成就了，啊，就很大欢喜，连续一个礼拜，所有的声音都在念佛，啊，从此以后他就。功夫就成了，啊，就精持功夫就成了。我们道场也是一样，传你这个三宝呢，你就是反复的练习，反复的练习，你不亦乐乎，啊，你生命里面的杂质就慢慢清除掉，然后所有一些美好的德性就会慢慢的发露出来，所以那当然是很喜悦的，那些光明的、解脱的、智慧的东西就慢慢发露出来，无所障碍。所以说，学而时习之，不亦乐乎。所以我们以后读经典不再多啊，啊，你看《金刚经》，你反复的去念它，哇，你就会觉得很喜乐，反复的诵习，所以不亦乐乎啊，反复的诵习不再多。所以要学而时习之，要大人之学啊，是很简单的，不管从哪一门进入啊，它都很容易成就，啊，但是就是要功夫要纯熟啊，要反复的练习，要反复的练习。像儒家的大仁之学也很简单呐、啊，啊，《大学之道》里面讲的功夫都是很简单的，啊，都是很简单的。故事天之明命啊，啊，就要反复的做，就可以成就。儒家的就是故事天之平命啊，就是回过头来看你的本性啊，天命啊，啊，那就是我们的反照本性的功夫。但是要日新又新呐、啊，苟日新，日日新，又日新。啊，日新其德，每天都会有新的发展，所以说不亦乐乎就是这样。但事实上呢，功夫是很简单，就跟念佛一样简单，才念一句佛而已，很简单的。所有的圣人之学一定是很精简的，他要的只是你的信心，要的只是你相信他，还有你的恒心啊，你能够恒恒常常抱守不离，就是这样子而已。他绝对不是要你有很大的聪明才智。然后博闻强记，不是的，那就绝对不是圣人之学了，那一定是世间法。世间法需要博闻强记的，圣人之学需要的只是实习之而已，实习之而已。那么实习之，你就会，它不是枯燥的，它这种反复练习和学英文、数学不同，它会让你不亦乐乎啊，会让你非常的喜悦，非常的法喜充满。所以什么叫法喜充满？就是这样，非常的喜悦。像我生平第一次看经典，就看那个《金刚经》。那就每天看，每天看，就反复的看。为什么会反复去看呢？因为很喜乐啊，就像小孩子玩电动玩具一样，就是那一套玩具一直玩，还是很快乐，很喜乐啊，非常的高兴。自己不晓得为什么那么快乐。那时候在读高中的时候是很烦恼的时候啊，很忧郁啊，啊，蓝色的少年，很忧郁的时候，而且前途渺茫啊，家境又贫困，学业又读不好。没兴趣，没有理由快乐的，一读这个经典就很快乐，而且没什么道理的，就只是翻阅而已，也不太懂意思，就是反复的去读，反复的去诵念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业障消了。大仁之学有这个特质，可以消你的业障，消你的业障，但是就是功夫要勤，反复的去做，好像水在洗衣服一样，你要反复的去搓啊，也不能说哎。
静下去拿起来就想说，水是可以洗衣服的，但是要搓洗，要搓洗，啊，搓洗以后它又干净了。所以可以洗衣服，你又不得其法的话，还是只是沾湿了而已啊，没有用啊，啊，所以我们修行的话，就是没有别的诀窍，就是要反复练习，反复练习，然后你就会发现充满了喜乐。所以说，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这句话大部分人都是狭义的解释了。这有朋友从远方来啊，那是很快乐的事情。事实上，大部分人的心里是有朋自远方来，都是蛮尴尬的事情啊。因为以前交通不发达，远方啊，亲朋好友那个久了，疏远了嘛。你以前的远方那时候交通不发达，远方到这里那都是多少年不见音讯的那个样，都已经生疏了，怎么会快乐呢？所以他说的有朋自远方来，是衔接这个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如果你能够学而时习之的话，一开始是内在的一种自在喜悦，然后怎么样呢？再来就会从四面八方就会出现呢你的同类，朋就是同类，所以同声相应，同气相求啊。有形的就是这些有德性的君子啦、圣贤啊，就会从四面八方来去，也像设定仁波切一样啊，他从那么遥远的地方到这边来跟我们相聚。这个有朋自远方来，前天跟他一起吃饭的时候，用餐的时候，他就讲了，他就觉得接近我们的道场就觉得很喜乐的感觉，很欢喜的感觉。对我们来讲是有朋自远方来，我们对他来讲也是有朋自远方来，哈哈，他对我们来讲也是一样。这是一种契机接引啊，同声相应，同气相求啊，有相同气质的人就会聚合在一起，那当然是快乐，那不只是喜悦，那是快乐了，那代表一种生命的相互的滋润提升啊。那么无形的来讲呢，仙佛菩萨都会从远方来，从十方净土来，都会从十方净土来，所以这时候就进入大乐之中啊，不是小小的喜悦而已的，而是大快乐、大欢乐、大自在啊。所以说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这是生命的一种进一步的拓展，本来是一种自己的提升，然后等到这些朋类啊，就是同类，物以类聚啊，同类都聚在一起后，就开始更成长了，切磋学习啊，更成长。所以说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啊。这个远有时候不一定是距离的远，有时候是本来很疏远的，本来不认识的，但是因为你学而时习之，所以跟你有相同的大人之学的人，自然就会自远方来，你也会自远方来到他的身边，他也会自远方来到你的，所以这个远是做疏远，本来很疏远的现在很近，那当然很快乐了。所以你不要怕说你碰不到这个良朋益友啊，不要怕啊，良朋益友你只要能够学而时习之，良朋益友自然就会出现在你身边，物以类聚嘛。相反的，你如果贪婪、仇恨，那这些损友、恶友，也会契机接引啊。因为你相同气质人也会聚合在一起，必然如此。所以说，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这是很重要的啊。所以他一开始《论语》一开始就谈到我们喜乐的问题。我们人生就是要活得喜乐嘛，喜乐自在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人生就是追求快乐的。他告诉你快乐的来源在哪里？在学而时习之，在有朋自远方来，这是真正快乐的原因。快乐的原因，就是从根本不是欲望的满足啊，而是生命的提升，还有什么？还有结合，还有一些光明的生命啊，结合成一体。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像到这个程度呢，都是怎么样？都是已经很有内涵了。到这个程度已经很有内涵了，但是呢不求人知，就人家不了解你，人家也许也看不起你，人家也许不把你看在眼里，但是而不愠，不会生气啊，而不会生气，不亦君子乎？这不就君子吗？人不知而不愠，他不会说你不了解我啊，我的修持很好的，他不会有这种想法，你们看不起我也没关系，人不知而不愠。那圣贤之学呢，那是内涵的提升啊，不是一种外在的这种口才越来越好啦，然后这个知识越来越丰富啦，所以不容易让人家了解，然后不了解我自己受用就好了啊，我不会生气。大部分人不是这样子的啊，大部分人呢被人家看不起啊就会很生气啊，
就算自己没有内涵，人家看不起你都很生气，何况自己啊，学问很好，知识很丰富，才能很高，啊，甚至恃才就会傲物啊。不要说人家看不起你，还会看不起别人呢，何况是被人家轻视，人家轻视你，不了解你，不会生气，不会不高兴，不亦君子乎？这是就是君子了。所以到这里呢，君子才算成立。所以一开始就告诉你什么是君子。君子学而时习之，不亦乐乎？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最后的检验是什么？有人不了解你，轻视你，侮辱你，毁谤你，甚至毁谤你，你不会生气，这就表示你成就君子，那表示你没有什么我相我执了。很多人修行啊，很多人学道修行就是扩张这个我相而已。你有没有我执，从一点可以看出来。别人称赞你的时候你就很高兴，别人不认同你的时候你就很愤怒啊，这个就是我执很重啊，这就是我执很重。不管你修什么样子，精修密练啊，什么样子每天花多少时间修行，然后自己觉得自己修得很好，可是当别人在否定你的时候你就愤怒了，当别人在称赞的时候你的时候你就好高兴了啊，这个就是没有成了，这就表示修左了。那就表示你修行呢路线错误了，修行的路线是要走向无我的，不是修一个伟大的我、光明的我、圣洁的我，不是。你就是走向修这个神圣的自我嘛，从富贵的自我转向成为神圣的自我，所以这个自我受到羞辱的时候就愤怒得不得了。所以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。这一点是一个考验哦，这一点是一个考验哦。一个君子是不是能够被人家经得起别人的折辱啊，轻蔑折辱啊，根本不了解你，轻蔑折辱，然后一点都不会不高兴，因为我的快乐不来自于那里嘛，我的快乐是来自于这个学而时习啊，有朋自远方。有时候这个远方没有人来，有仙佛菩萨会来啊，那是很快乐的，与神同在啊，那是很快乐的事情。不是来自于我们一般人的快乐，是来自于别人的肯定、称赞啊、认同啊。一般人快乐是来自于这里，人一辈子就是为了要追求别人对你的称赞、认同、鼓励、赞叹。相反的，就怨恨、结仇了。大部分都是这样。我看很多人呢，恩怨呢都来自于这里，恩怨都来自于这里。所以很多小人就很懂这个道理。他觉得一个人，你给他很多的东西，你对他很好。很关爱他，他不见得会爱你哦。相反，你甜言蜜语一直去说他好话，他会很高兴哦。所以小人就是出几滴水油啊，对。甚至我占你的便宜，像很多人啊，占你的便宜啦，让你吃亏吃尽了，但是他嘴巴说出来是甜言蜜语，像糖浆一样流个不停。你还是心甘情愿被他骗啊，对不对？有很多这个坏男人、坏女人就是这样子，就是靠这个东西啊。靠这东西在骗人的，所以人就有这个缺点了。一个我执重的人就是这样，就是只要得到别人认同啊，这什么都好。相反，这个人对你再好，所以很多人跟父母亲呢搞得很关系很差，就是这样。因为有时候父母亲说话就很直嘛，就是会去骂你啦、说你啦什么的。哦，那就结怨了，就恨死他了。所以虽然是短短的一小篇哦，把重点都抓出来。我们要好好的去深深玩味啊，深深玩味。你的快乐在哪里？你的喜悦在哪里？还有你为什么事情会生气？大部分人生气的原因都在不得到别人认同，大部分人生气的原因都在这里。大部分人快乐的原因都在取得别人的认同。那有时候我们赚很多钱的目的不是要花钱的，对不对？是要跟人家比较的。所以我看很多人在交谈的时候，有意无意都会把自己的长处告诉别人。啊，自己哪里比较强的告诉别人，家里也很有钱啊，自己的工作是什么啦，自己的学历有多高啦，然后小孩子在哪里读书啦，几个博士啦，几个硕士啦，哪个国家啦，大部分就谈这些东西，唯恐人不知啊，透露出来让别人，让你不敢小视我，不敢小视我，很高兴，别人不知道要想办法让你知道，知道以后你就不敢瞧不起我了。那么整天心里打转的都转这些，那如果实在没有什么长处可告人的话，就整天心情很恶劣了，没有办法献宝啊，心情就很坏了。所以看看君子的快乐来自于哪里。游子曰：“其为人也，孝悌。”游子曰，游子是孔子的弟子。那为什么游加一个子呢？
因为游子，孔子去世以后呢，他这个游子呢，他有很多的弟子，曾子有很多的弟子，他们有继续往下传学啊。事实上，这个《论语》是第三代弟子记载的，第三代的弟子，不是第二代的，啊，第三代的弟子，等于说是孔子的徒孙呢、啊、记载下来的，所以他们就把自己的老师啊，下面也加一个子，叫游子。所以有时候会讲子路曰、子贡曰啊，为什么子贡没有加一个子贡子呢？为什么没有呢？因为他不是他的弟子，啊，不是他弟子写的。游子曰：“其为人也，孝悌，而好犯上者先矣；不好犯上，而好作乱者，谓之游也。君子务本，本立而道生。孝悌也者，其为人之本愚啊。”因为孔子很少讨论什么是仁，仁爱的仁，但是他又是讲人道的，所以游子呢，有孔子的弟子，就解释一下什么是仁。我们说仁，我们说啊，要去博爱众生啊，这是仁。啊，这个游子特别强调，你要爱，你要从孝悌做起。当然，这也是孔门的一个精髓了，啊，从孝顺父母、友爱兄弟这样做起，友爱兄弟姐妹这样做起，这是最实在的。那根本嘛，你如果说连身边的人都爱不，都没办法把关系搞好，你怎么去博爱众生呢？不可能。所以他强调这个孝悌是很重要的。像前面这一章呢，讲的是一种个人生命的一种进化和提升，后面这一章就讲是我们人要进入这个社会。进入这个社会呢，一个社会啊，和谐是最重要的。我们常讲家和万事兴，社会也是一样，和谐才会进步，所以团结进步嘛，不团结怎么会进步呢？不可能。而团结之道呢，就是说里面不要有犯上作乱之人啊，不要有犯上作乱之人。你要比方说家庭好了，家里面呢，如果有人整天犯上，跟父母亲吵架，甚至殴打父母，这个家会和谐才怪呀。不管父母对错，你去打骂父母的话，绝对家里面天下大乱，因为没有纲常了嘛，啊，家里面没有个主了，没有个主就乱掉了。所以犯上作乱，这个是社会的乱源，社会的乱源。那么其为人也孝悌，而好犯上者先矣。如果这个人在家里面孝顺父母、友爱兄弟，他绝对不会犯上。所以犯上就是无理的去触犯这个上级啊，他绝对不会的，绝对不会犯上。啊，他绝对不会因为自己的情绪、自己的一些想法啦、自己的一些利害关系啦，去跟上面的人起冲突的，啊，去跟上级起冲突的。所以说，其为人也孝悌，而好犯上者鲜矣啊，啊，那是非常非常少的。不好犯上而好作乱者，谓之有也啊。那你不好犯上的人呢，就不会作乱。社会就怕有人作乱了，犯上的人就会作乱，啊，先犯上再作乱，一定是这样。他先犯上，把权威给打倒了，然后再开始啊，谁也管不住我，无法无天了，爱怎么搞就怎么搞。所以说，他就抓到根本，一个社会团结、和谐、安定的根本在于没有作乱的人。那什么样的人会作乱呢？犯上的人。什么样的人会犯上呢？不孝不悌之人。所以要从家庭里面做起。一个家庭里面呢，如果不重视孝悌啊，小孩子将来就犯上作乱。有很多父母亲是不重视这个，他只重视小孩子的这种学业，只重视他的学业，至于他有没有孝顺父母，有没有友爱兄弟姐妹，这个不重要。有的小孩子很孝顺父母，很友爱兄弟姐妹啊，但是功课不好啊，就被否认了，对不对？那功课不好就不行了。我看很多孩子们很愿意帮父母亲做事啦，跟兄弟姐妹相处都很好了，但是不一定功课好。那有的小孩子犯上作乱的，有的小孩子不孝不悌的，功课好得不得了，很会读书，还是大家交口称赞，然后骄傲的不得了，啊，傲慢的不得了，将来进入社会就犯上作乱。哎，君子务本，本立而道生。君子重视的是根本，根本好像树的根本一样，树根把它建立好了，这个树就会长得好。根本立好了以后，道就生出来了。那么这个道讲的就是人道。孔门、儒家是推行这个人道的。那人道就是相亲相爱之道，啊，人类社会最重要就是不要互相仇恨斗争，要相亲相爱，啊，用爱来化解一切，用爱来作为沟通的管道。但是呢，爱的基础在于什么？孝悌，啊，在于孝悌。
所以我们要尝试的跟身边的人日夜相处的人能够相处得很和谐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子曰：“巧言令色，先以仁。”这巧言就是很会说话的意思，说话很巧妙，说话非常的巧妙，言语的技巧很高，要巧言。那还有就是甜言蜜语，很会说甜言蜜语，说一些充满了蜜汁的话啊，那你听着就很舒服，很巧言。他知道你爱听什么话，听着就很舒服。他跟正义、道德、仁义、道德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只要你听得舒服就好啊，要巧言。所以不是说一昧的去称赞人就是巧言了，你要称赞人要称赞对地方，对不对？啊，称赞对地方，称赞女孩子苗条可爱，事实上她很胖，那是说她怎么看都看不到自己的苗条，那就没有巧啊，要称赞的巧妙才行，称赞巧妙才行，这叫巧言。巧言令色，这吝啬就是满脸这种谄媚之色啊。讨好别人，讨好别人的一种表情啊，表情充满了讨好别人。我们对人呢，只要谦卑恭敬就好，不需要满脸要讨好别人的样子，叫吝啬啊，巧言吝啬。先以仁，一个人会巧言吝啬啊，说话不直，巧言又搬弄是非啦，逢迎拍马啦，啊，然后整天就想怎么样话说得很巧妙，说到能够让人家打动人心呐、啊，啊，不管你是在搬弄是非，或者在这个逢迎取巧啊，啊，总之就是脑筋都动在怎么样言语上面用得很巧妙，用到可以打动人心，啊，能够成功的打动人心，这是巧言。然后吝啬也是，吝啬是衔接巧言，因为你巧言如果脸色很难看，人家听得也不舒服，要配合一张可爱的脸才行。啊，配合这种脸色啊，很懂得调试到别人喜欢看的样子。先以仁，啊，这种人呢，就是没有爱心的。先以仁，因为他的心机都用在这上面，他的心用心都用在上面，怎么可以用心去爱人呢？关怀人不会，人的能量有限嘛，用在这上面是很费劲的，很费劲的。巧言令色那是很费力的，所以一个巧言令色完了以后呢，就觉得很累了。就很疲惫了，他就需要休息了，没有办法持续的，啊，那还有心情去爱人呢？不恨你就不错了。巧言令色完以后，就在背后诅咒你了。像我当兵的时候，就我们连长的传令兵，哦，那个说话连长都听得很高兴，然后脸色也都是啊，保持那种连长喜欢看的脸。他知道连长喜欢看什么脸，军人喜欢的就是看起来很振奋，很这个很有精神，然后很警觉性很高啊，然后是是是是。他就可以表示那个样子，然后一离开连长就开始啊骂个不停，然后他跟我说他连长晚上叫他到厨房去炖鸡汤啊，他然后叫他去端过来，然后在路上他一定打开吐一口口水来盖上，那连长也不知道，恨得不得了。巧言令色的人就是会这样，那好费劲儿，你知道？那是让他心里恨，对他巧言令色的对象恨得不得了。他说连长都喜欢叫他帮他捶背了按摩了，然后他的心理心态就是说，我每次在按摩的时候我都心想我在揍你，我在捶你，我在捏你，这样来心里才舒服一点。先以仁，但是我们这个社会现在巧言令色的人很多，巧言令色的人很多，而且会成功，最主要是会成功。他就是他巧言令色他有效，他就会一直去做，有效就会陷到这里面去，他有效果在的啊，一次两次三次有效了以后，他就习惯性的用巧言令色来解决问题。解决问题有很多办法，巧言令色是一种，而且是一个捷径啊，是个捷径。虽然看起来是捷径啊，啊，就搬弄一下脸皮和嘴皮而已，啊，脸皮柔软，那个舌头柔软就可以把事情解决，那好轻松啊，啊，事实上不然，你消耗的太大了，尤其你赔上了这个人啊，不仁啊，啊，赔上了这个人，啊，你把生命的根本都给割断。所以我们看很多在公司里面，只要能懂得巧言令色的人都升级很快的，要往上爬是很快的，可是他赔上了自己的人格道德操守，赔上了最根本的东西，这是很划不来的。这巧言令色这招非常有效的，不要说是在社会上，在道场都有效。道场有些领导者的身边很多巧言令色之徒啊，很有效，就会爬到身边去，
大部分领导者的身边都是总是会有巧言令色之人，除非这个领导者修行非常非常的好，除非是这个样，要不然的话总是会有巧言令色之徒啊，因为人喜欢这个东西。前面说一开始就讲人不知而不愠嘛，不亦君子乎？如果不是君子的话，就会很喜欢别人了解我的长处。小人最了解了，他去研究你啊，知道你喜欢什么，知道你的长处在哪里，不断的称赞你。他不会乱称赞的，他称赞到你烧到痒处了，所以让你哇心花怒放，嫌疑人了。曾子曰：“吾日三省吾身，为人谋而不忠乎？与朋友交而不信乎？传不习乎？”这是曾子呢，就是孔子的弟子啊，他是算是有得到道统的传承的啊。他这个道统传承呢，就下传到孔子的孙子，叫子思。再往下呢，传到孟子，啊，子思再下又传到孟子，然后孟子的这个传承就来自于这个系统。曾子曰：“吾日三省吾身呐。”他说：“我每天用三件事情来反省自己，每天都会反省自己。为人谋而不忠乎？”他说：“我为人家做事，有没有尽心尽力的去做呢？忠就是尽心尽力的意思。为人做事有没有尽心尽力的去做呢？”这是第一点，为人谋不是为人谋略了，就是为人做事的意思。有没有尽心尽力的去做呢？与朋友交而不信乎？那么和朋友交往呢，有没有不守信用呢？而不信乎？啊，不守信用，不够信实啊！啊，这个信也不只是不守信用，还有不够信实、不实在的意思。不够实在，不够实在，都说一些虚言巧语的，啊，不够实在。所以与朋友交而不信乎，传不习乎？夫子所传给我的道，我今天有没有反复练习呢？像我们说，我们师尊师母传给我们这个三宝，我今天有没有用呢？我今天有没有修行呢？有没有反复的去练习呢？传不习乎？那以我的立场来说，为人谋而不忠乎？比方说我在做的事情，就是什么事？就是办道嘛。我有没有尽心尽力的去办呢？以我个人来说，我有没有尽心尽力的去办呢？与朋友交而不信乎？那朋友就是像我们道亲都是朋友啊，道兄弟姐妹。那我们大家在一起，我有没有不信不实的地方呢？不讲信用不实在的地方呢？然后呢，上天所传给我们的这个修持的法门，我今天有没有去反复的练习呢？这叫三省吾身。所以这里边就讲到三点：第一点是自己个人的修身，传不习乎？再来呢，与朋友交，人际关系，人际关系重视的是信啊，信，你要实实在在，人家就会信任你，这很重要的，人家就会信任你。你会不会搞得让人家不信任你呢？还有就是事情，所以有人有事，还有什么自己的德性的修养啊，每天就从这三个角度来看自己。人生就这样嘛，有人啊，有事的，还有你做事，你为人做事啊，有没有尽心的去做，还是敷衍了事？不能敷衍了事，不做则已啊，要么你就拒绝不要做了，要做的话就要尽心尽力的去做，这叫忠。这忠就是很诚实的表现嘛，啊，很诚实。有时候你不做也是忠啊，啊，我不做嘛，啊，我明白的告诉你我不做，不是说我答应了以后然后我再敷衍了事，不是。所以事情既然要做，就老老实实把它做好，不一定是要做成啊，但是呢就是尽心的去做就好了，您尽力的就好了。他不是说一定要做成功啊，不是。然后待人接物，人际关系一定要讲究一个信啊，人际关系不是说啊大家哈拉哈拉就好了，不是，要讲一个信，要实实在在。我要怎么样取得别人的信任，就是实实在在啊，你说话很实在，你态度很诚恳啊，说话很实在，人家自然就会信任你。每一句话发自肺腑，不是敷衍应付的，人家自然就会信任。所以与朋友交，有没有得到别人的信任？你不要相交满天下，大家都根本没有人信任你的，那就失败了啊，那就失败了。为什么人家不信任你？你就想想看，为什么你会不信任这个人，就知道你为什么会信任这个人啊。那就同样用这套来要求自己就好了啊。这个人为什么很信任他呢？因为他很实在啊，啊，他说话很诚恳啊，待人接物很诚恳，我当然信任他。这个人浮夸不实啊，啊，
然后我当然不信任他。那同样情景，你就用这个要求别人的标准来要求自己就可以了，啊，你会信任什么样的人，你就自己做这样的人就好了，哈，就可以了。所以曾子呢，他也是很实在的人呐，啊，修持的功夫很扎实，啊，这是非常重要的，啊，有人整天参禅打坐修得不得了，可是人家不信任他，做事做得乱七八糟，交代给他做事没办法放心的，做得乱七八糟的，那就破功了。那你说你平常怎么样子学而时习之呢？事实上从这两件事情来就破功了。这都是用实验检验真理啊，用实验来检验真理，用事实来验证。子曰：道千乘之国，敬事而信，节用而爱人，使民以死。道千乘之国啊，就是要治理，道就是治理的意思，就是引导的意思啊，导之以正啊，引导他们走向正路啊，叫做道啊，导之以正。千乘之国就有一千辆马车的国家，叫千乘之国。那要怎么样去管理这个大国家呢？以前千乘之国就是很大的国家了，有一千辆马车的国家，很大大国了，在那个时代，春秋时代那是大国了。到了战国时代的话，那时候武力更发达了，那就变成万乘了，万乘之国。那春秋的时候，千乘就是大国了，啊，就是意思就是说，治理一个大国家要怎么治理？那我们来看看我们现在的治国者有没有做到这一点？敬事而信，做事情呢不轻慢的，做事情非常的恭敬，拿出恭敬心出来。这种恭敬就是什么？好像你烧香拜拜很恭敬，做任何事情都是这样子，要很恭敬的。因为这个事情你千乘之国，你在上位就影响到很多人了，啊，影响到很多人，所以小心翼翼，好像插香不能插歪了插倒了一样，就小心翼翼的去做，拿出这种恭敬心来做，不能掉以轻心的。所以做事呢要有恭敬心，敬事而信，而且要有信用啊，要讲信用，不能朝令夕改啊，啊，让你失去信心了。像我们台湾这一年来就是出这个问题，一下要见和事，一下不见了，一下要这样，一下要那样的，变来变去的，啊，朝令夕改，所以失去信任了，不讲信用嘛，不讲信用，人家就不信了，就信不足焉，有不信焉呐。老子讲得很好，为什么不信任你？因为你就是信不足嘛，你就是没有信用啊。啊，人家不是随便不信任啊，要信任政府。你为什么我不信任你？就是因为你不值得信任嘛。简单的说，啊，不值得信任。啊，你票太多了，不值得信任。竞选支票可以不用兑现，然后再来呢，所有的政策都随时可以跳票的。所以这很重要。你要么你就不要讲，你讲了你就要做到，因为这个影响太多人在看了。千乘之国有太多人在看你，但台湾都已经算千乘之国了。因为台湾算是很大了，人口那么多，在那个2000多万是算是在那个时代来讲的话是大国了，啊，算是大国家了。那个时代整个中国大概也只有1亿多人而已，在那个时代，然后又分成很多很多的国家，所以在台湾在如果在那个时代来讲就算大国了。所以要讲信用，然后节用而爱人，不要浪费，要节用。这节用就是说自己要节用。居上位者自己要节用，自己要很节俭啊，居上位者要做这个榜样，我不能要求你节俭，但我自己做榜样嘛，我够节俭，自己要节用，节用而爱人，而且对百姓充满了爱心啊，爱人，使民以时啊，然后要叫老百姓做什么事情呢？要看时，看时候。以前呢，啊，修桥铺路啦，当兵啦等等的，那个时候都是要争这个民夫啊，啊，争民夫，啊，你要义务的，啊，你要义务去为国家做事啊，国家很多事情啊，他们可没有一个工程队啦，什么都是临时，啊，争民夫的。那争民夫你要看时候啊，你不要选农忙的时候啊，人家正在忙的时候呢，哎，你把他争去做民夫了，一定要等他农闲的时候，这要使民以时。你知道他闲的没事嘛，拨得出这个时间出来。你不要你去叫他去做这些事情，害他田园荒芜了，害他活不下去了，啊，没有粮食吃了，那不行。要使民以时，要能够体恤老百姓。那这一点是不用了，我们现在解决这个问题的使民，因为我们现在国家都有国家的工程队了，或者说发包给民间了。
所以这样就不会引起民怨了。这个问题已经解决，最重要就是这几个字：敬事而信，节用而爱人。不只是带一个国家，就是连千乘之国尚且要这样引导，何况这个小小的团体，甚至家庭也是。当一个家长，任何的长，你就要做到这一点：敬事而信，节用而爱人。不需要有什么很大的聪明才智啊，不需要有谋略手段啊等等的。孔子讲的，他不会骗圣人，不会骗人的。你只要做到这个就可以了，做到这个就可以了，敬事而行，做事很恭敬，啊，那这个这种抓到人性的一个这个交集啊，人性的一个交集，这要最大公约数那个交集点，大家共同认同的就是这种人，啊，就是这种人，他具有这种特质，做事很恭敬，讲信用，节俭，慈祥，很有爱心，啊，那具有这种特质，这种特质人就是。让人家很认同、很放心。你只要具有这种特质啊，哎，自然就可以领导得好好的。你当一个家长都可以让家里面的人对你很佩服，啊，你要具有这种特质，啊，敬事而信，节用而爱人。这圣人是很了解民心呐，很了解民心的。不要光靠花招一大堆啦、文宣一大堆的。你只要具有这种特质，自然就会得到人民的拥戴，自然就会这样。就算你才能差一点也没有关系，人家会体谅你。做到这个就可以了，敬事而信，节用而爱人。子曰：“弟子入则孝，出则悌。谨而信，泛爱众而亲仁。行有余力，则以学文。”啊，这就讲到所以孔门之学了。啊，孔门之学，我们不是学文章哦，他学的是什么？啊，学的是做人做事。啊，行有余力呢，才去学文章。他说：“我的弟子啊，入则孝，在家里的时候呢，要孝顺父母，啊，入则孝，要孝顺父母。孝顺不是说你事事要顺着他，起码你不要忤逆。他有不合理的行为的时候呢，啊，你就尽量避开，不要让跟他起冲突就好，不要忤逆。有时候父母不合理，不要跟他冲突忤逆，啊，避开来就好了。”我父亲跟我住在一起，他也会有不合理的行为啦。你年纪大了嘛，但你不要跟他冲突啊，啊，不要去顶撞冲突。那以前我父亲住这边的时候，每次我要上课之前，他就先来开班了，下来唱戏啦什么什么的，先来开班了。也有道亲反映抗议啊，所以有的道亲说他有时候要早点来，要在这边静坐一下，就郭老伯下来这样大讲了。然后就搞得他不得清净，跟我抗议。然后我也笑一笑，有什么办法？我还能够去跟我父亲讲嘛？说你要不要下来了？虽然造成困扰，然后没有办法。在现在在石冈也是一样，人家性之所至的就会下来大讲一番，叫人家要甩手，然后再唱戏，表现一段。他就是有那个个性，他爱表现。那到老以后就控制不住，所以我们人年轻的时候要修行，要不然你到老以后，你一些习性就会冒出来，无法控制。平常还可以收敛呢，年轻的时候还会收敛，到老以后就整个爆出来。你如果是一个内心充满怨恨的，到老那个怨毒就跟毒蛇从鼻孔钻出来一样，整天就在怨恨呢。那年轻的时候，如果像我父亲一样是好表现的人，然后但是收敛自己啊，知道这样表现的话，别人不会抗议。可是到老控制不住。有人来疯啊，看到人来就要表现。大部分人都问题就出在这里，就是我为什么不孝顺呢、啊？因为他不值得我孝顺嘛。啊，他问题那么多，为什么我要去孝顺他呢？大部分都是这个样，有问题就出在这里。不是孝顺，不是说你事事要顺着他，不是。他有不合理的行为的时候呢，啊，你就尽量避开，不要跟他起冲突就好，不要跟他起冲突。因为冲突没有用啊，不能解决问题的。老人很拗的，不能解决问题的。只有制造更多的问题而已，你就不要忤逆他就好了，不要让他不顺心呐、啊。就是老人有时候像小孩子一样啊，而且老人你没有权威压得住他，你如果硬压的话，就他就怨你了，你不能让他怨恨，你只能说避其锋锐啊，啊，只能这个样，啊，不能解决就算了，不要忤逆，不要去触碰他。入则孝，出则悌。入能够孝，在家能够孝顺父母，出外就可以敬事长上。这个悌啊，这个悌啊，这边是做敬事长上来解啊，敬事长上很恭敬的
承事掌上，跟长辈呢可以恭敬的做事啊，谨而信，行事谨慎而讲究信用，行事谨慎，那么说话呢讲信用，做事的谨慎，说话讲信用，这都是很平时的东西啊，也很实在的。你看一个人如果他具有这种特质，行事谨慎，讲话又讲又有信用，然后泛爱众，泛爱众就是普遍的爱大众，泛爱众，而亲近有仁德的君子，不是喜欢亲近小人，是喜欢亲近有仁德的君子，然后又有博爱众生的这种特质，能够做到这些呢，行有余力以后再来学文章吧，就这些要做到以后再说，这些做到就可以了。所以从这里可以透露出来，这个孔门之学是很实际的那种，很实际的，他很重视你生活的表现。他绝对不会说哇，你这个经典读得很通彻，然后辩才无碍，所以孔子就会很肯定你的，不会。他考察你的生活，你有没有入则孝，出则悌，有没有看你行事有没有谨慎，看你说话有没有讲信用，还是随便随口的？所以轻诺寡信呐、随口就答应别人了，然后再不守信用，轻诺寡信。然后有没有爱心？对众生有没有爱心？有没有泛爱众？还是只爱你喜欢的人？要泛爱众啊，各式各样的人你都要付出爱心，而又喜欢亲近有仁德的君子，生活这个都是在生活中表现出来的。看到这就这是弟子，这真是我的弟子，有得到了。所以他把这种学问文章放在最后面，那现在这个时代刚好相反，这些东西根本没有人去考察，没有人重视这些，入孝出悌，谨信，泛爱众亲人。重视的是你知识学养，重视的是这个知识有没有丰富啊，有没有多啊，然后学问有没有高深啊，然后口才好不好啊，才能多不多啊，重视这个东西。一个人如果学问文章很好，但是不孝不悌啊，行事不谨慎，不讲信用啊，没有爱心啊，又喜欢亲近小人啊，那是魔鬼啊，那聪明的魔鬼啊，那不只是坏人而已啦，那很可怕的那非常可怕，那危害就很大了。像威灵顿公爵讲，那威灵顿公爵呢就说了一句名言，他说没有信仰的知识分子啊是聪明的魔鬼，是聪明的魔鬼。威灵顿公爵大家大概不知道这个人啊，但是大家都知道拿破仑的滑铁卢战役，就是威灵顿公爵啊领导盟军把拿破仑溃败啊。他虽然没有以知识才能闻名于世啊，但他可以打败他，他很重视信仰，这威灵顿公爵很重视信仰啊，所以上帝的力量就可以击溃魔鬼。他的时代大家都很重视知识的摄取然后不重视信仰，不重视羞耻。所以他就举拿破仑的例子来说，就是没有信仰的知识分子，知识学问才能都是一流的，他说是聪明的魔鬼。好，我们就讲到这里论语这本书啊，每一句都很容易懂，然后也很实用的，也很容易做到的。我要告诉大家的就是，你要站在客观的立场来看，如果出现一个这样子的人，你喜欢不喜欢他，你就从这个角度来看就好了。出现这么一个入则孝出则悌谨而信泛爱众而亲仁的人，不管他学问文章好不好，他口才很木讷，书读得很少，你会不会很喜欢这个人？一定的嘛，那还用说一定的。敬事而信，节用而爱人，这都是讨人喜欢就让人真正从内心深处对他尊敬信任，愿意跟随他，很有安全感，一定是这样。所以孔子讲的看起来很平常但是你仔细去深思，真的这样一个人出现的时候你会怎么样？很多人修道就希望自己能够修到智慧广大，神通具足辩才无碍，会放光的，还是实在一点的好。这些都是做得到的，不是做不到的，对不对？做事很恭敬，不是叫你做事很成功，而是做事很恭敬，敬事做得到。讲究信用，要不要讲究信用而已重不重视重视的话，你自然就会考虑我做不到我就不要说，对不对？这个没有能力的问题这只有意愿的。孔门讲的话都是只有意愿的问题节用，没有能力的问题没有聪明的问题只是愿不愿意去做而已。孔子所说的这些都是你愿意做可以做得到的，只要你愿意做就可以做得到的。相反的，这种
博学多闻啊，强记啊，这些就不是你愿意就做得到的、哦、这些东西就不是你愿意就可以做得到的。技巧才能啊，一技之长，两技之长，这个都不是你愿意做得到。孔子讲的道理都是只要你愿意就做得到，很平实的。可是你如果做到的话呢，你生命就有根本，有基础，那不只是自己活得好，也可以得到众人的认同信任啊，这非常扎实的，非常实在的东西啊。没有能力的问题，只有意愿的问题。这个《论语》里面的道理啊，不像《金刚经》啊，那些好像听懂都很困难，它很容易懂的，只要愿意就做得到的。但是我们大部分人都没有这个意愿，没有意愿去做而已，觉得好像照这样去做很吃亏似的。不会吃亏的啦，这种人出现的时候，你就那么认同他呢？同样所有人都会很认同他啊，那是很值得。真正得到认同是这种人啊，不是那种有钱有势的人啊。我们一般人都以为我们只要有钱有势有地位啊，人家就会很认同我。不会啊，人家会很恨你啊，很嫉妒你的，都会背后诅咒你的、啊、表面说哇你好棒啊，心里气得要命，我下面了不起，哼，对不对？一定气得不得了的。但是如果碰到这种人出现的话，哇，每个人都很尊敬他，都很喜欢他，一定是这样。有钱有势有地位啊，本来是为了取得别人认同，你要真的要取得别人认同，就要走这条路，就要走这条路，走这个《论语》里面开示的这种平易宽阔的大道，平易宽阔的大道，天长地久的大道。大部分人现在就是要才能出众，学问高深，还有什么？有地位，有社会地位，还有什么？有财富。都走这四条路线，这四条路线都是可遇不可求的，你想也不见得会得到啊，你得到以后只是招忌而已啊，啊，别人不会真的认同你，会很怨恨你的。具有这四种特质的人，大部分都很恨他，呵呵，对不对？大部分恨他，他没有什么，他也没得罪你，他因为他有钱你就恨他，很简单的说，像孔子都没有了，这四段都没有，对不对？我们刚才讲，现代人追求的学问高深，才能出众，这个。财富富可倾国，对不对？还有社会地位很高，这四点是不是孔子都没有要求？没有啊，没有，这四点都很难的，但我们都很努力向这是个四条路去走啊。这四条路要打败多少的竞争对手，要结多少的怨，要用多少的心机，要消耗多少生命的能量，还不一定爬得上去。上去以后高处不胜寒啊，上去以后你也不见得会得到别人的认同。好，还有没有问题？没有啊，我们啊，好，请说。哎，哦，传就是说，夫子所传给他的道，哎，不是每天都不一样，就是有没有练习的意思，啊，有没有每天去练习，啊，有没有每天反复去练习，一样的意思，一样的意思，学就是学而时习之的意思。就像我们今天我们传道给你，你有没有反复的去练习？还是就放在那了，对不对？大部分人都放在那了，等到死的时候才用派上用场。这时候说啊，到时候啊，弥勒祖师来接我了。哎，有得到真传，其实别人也有得到真传，只是说没有得到道统的传承而已。啊，没有得到道统的，就像师尊师母是有道统传承的，像我们也有得，每个人都有得到真传啊，对，可是我们不能往下传啊，对不对？我们不是祖师啊，曾子是祖师啊，曾子是得到道统的传承，是这个样。好，是。简单的说，乐是小乐，乐是大乐，哎，对对，就是程度不同。啊、哦，程度不同，然后喜悦，对，喜悦就一种好像内心蛮愉快的，对，快乐又不同了，然后快乐是一种好像全身毛孔都颤开，然后花整个开开一样，这悦就好像含苞待放，那么这个乐呢，就好像莲花绽开，啊，莲花绽开这个样，那一般人都是枯萎的啦，呵呵，一般都属于枯萎的状态，啊，垂头丧气。哎，对对，嗯，
你学到真传以后，你要能够，谁学到真传以后就会大乐了。得到以后都道之出口，淡乎其为无味啊！一定要反复练习啊，你才会觉得觉得生命不断的提升，就很喜悦，对，很喜悦。然后再进一步的呢，这时候有朋自远方来，无形的仙佛菩萨，有形的圣贤君子，慢慢跟你聚合在一起的，相互滋润提升啊，哇，那就进入大乐了，啊，生命全面开发，那才进入大乐，这个样。啊，刚刚得到真传的时候，哪知道快乐啊？对不对？你求道以后知道什么快乐吗？不晓得，对不对？啊。啊，那种顿悟也是经过这个，经过这种酝酿，就好像花，你不要看它突然开了，它之前也有个酝酿，也会经过一个酝酿。有朋自远方来，你才会顿悟。就有很多好善因缘、佛缘通通发动了，然后呢，一触机则发，哎呀，就遇缘则发，就触发，触发以后，哇，突然间就所有豁然解脱，就进入大乐。第二个地步才会顿悟，啊，第二个地步才会顿悟。我从来没有碰过说点下去就顿悟的，连听都没听过的，点下去就哗，那都大部分都起笑了，没有啊，点下去。跟他恭喜恭喜，他也不知道喜在何处哎，啊，恭喜恭喜的，大部分都这个表情，我看太多了，你们都没看到的，你们都在后面恭喜，我在前面了，恭喜恭喜的，不知道要笑还是要哭，你要经过学的时机之才说，哇，原来喜在这里啊，啊，哇，要经过有朋自远方来说，哇，原来乐在此处啊，要这个样，好，我们先下课啊。子夏曰：“贤贤易色，事父母能竭其力，事君能治其身。与朋友交，言而有信。岁月未学，不必谓之学矣啊。”贤贤易色，《论语》里面时常强调我们要亲近有贤德的人。那这个贤贤的意思就是说重视有贤德的人，重视那种好德之心呢，用来替代什么好色之心。贤贤易色，因为你说你尊敬有贤德的人，到底是到什么程度呢？每个人都会尊敬有德之人啊，但是你要是敬而远之，就没有什么意义了。就是要像易色啊，就是代易就是代替的意思，替代这种好色之心。这种好色啊，不只是心理啊，还是生理上的反应啊。像见到美色的时候，瞳孔会放大的。那么你看到圣人，看到这个贤德之人，瞳孔会不会放大呢？就是一种内心的一种感动，一种兴奋，要有这种心情出来，有这种心情出来就表示，哎，贤贤易色，表示说你对于道德的重视啊，就是它的比重啊，已经在你生命里边占了很大的分量了。要贤贤易色，这贤贤易色是一种心理的问题。我们时常讲重圣轻凡呢，你心中到底重圣重到什么程度？这个就可以比较得出来了，有没有贤贤易色。然后侍父母能竭其力啊，侍奉父母能够竭尽其力，这个竭其力是很重要的。就很多人觉得父母亲不好侍奉，很多人会有这种想法，觉得父母亲不好侍奉，跟父母相处不好相处，然后就放弃了，就以这个为理由就放弃了。那你尽力了没有？可能结其，他不是说你能不能做到让父母满意哦，不一定的，但是起码你能够竭尽其力的，竭尽其力。因为我们有时候跟父母亲的姻缘不太好，可是起码竭力了，已经尽力了。然后事君能治其身，那这边是讲说在朝为官呢、在朝为官呢，事君侍奉自己的君王，能治其身呢、就是把自己的生命奉献出来，然后尽心尽力的去做。
然后弑君能治其身。那以我们现在来讲的话，就等于忠于所事的意思，要忠于所事。我们在外面工作的时候，能够忠于所事，尽心尽力的把自己的事情做好，把你的职责能够做好，不要光考虑对我有什么好处。那治其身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讲说置生死于度外啊。就是不要光考虑到自己一生的厉害，还没有到这个严重啦，说置生死于度外，就是把个人的安危啦，把个人的这种厉害啊，把它放在一边。最重要就是说我的职责我能不能尽到，然后弑君能治其身。一般现在倒是这种事情很少了啦，你不能这样要求人。一般我们现在社会上工作，觉得对自己力少的工作啊，马上就辞职了，又另外找另谋发展了。倒是啊，在道场里边，这种精神比较多。那道场里边呢，就是完全没有考虑到个人的利害安危，然后尽心尽力的去办道啊，这样的人倒是很多，去普度众生这样的人很多。要弑君能治其身，这种德性啊，这种做事的德性，做事的精神呢、这个在道场里边有存留下来，目前社会上倒是没有了。一方面也是已经没有君王了啦，所以也无可厚非。与朋友交言而有信，和朋友交往啊，言而有信。我们交朋友最重要的，比如说你对他好不好，你对他做了什么事情，或者他对你做了什么事情，或者他的学问好不好，你的学问好不好，这都不重要的。重要的是言而有信，说话要有信用。不能轻诺寡信。现在人聊天呢、聊得很高兴的，随便答应别人，让别人抱着希望，然后到时候再随便找个借口呢，就把自己曾经的承诺给推翻了。那言而有信是很重要。你也许不重视自己是不是很讲信用啊，可是你在交朋友的时候很重视这个人值不值得信任，对不对？这个人有没有言而有信是你很重视的。同样的情形，别人也会这样要求你。我们交朋友最重要就是，不是说这个人学问好不好啊，那么这个人有没有钱有没有地位啊，那跟我们没有关系的。所以说话要讲信用，这是很重要的。而且朋友来说啊，父子之间、夫妻之间是另外一回事，但朋友来说呢，给人留下一生留下最深刻印象就是你讲不讲信用，你这个人值不值得我信任？怎么样值不值得我信任呢？就是言而有信，说的话不说则已。承诺了就会一定要做到，不轻易承诺，但是承诺一定要做到，这言而有信。以前在汉朝的时候，有一个这个名将叫季布，那个时候呢，有一句话流传很广，叫得人千金呢、不如得季布一诺，就得到别人千两的黄金呢、还不如得到这个季布啊一句承诺，因为他言而有信。这就很有名的成语叫千金一诺，也从这里来的。所以这个言而有信是很重要的。虽曰未学，无必谓之学矣啊。他说这样子的人呢，虽然说没有读书啊，未学这边主要重点是讲说没有读书，虽然没有读书，没有做学问啊，无必谓之学矣。我必然称他谁是真正有学问的，道学精深啊，就算一个字都不认识，他也是道学精深。道学精神。所以这些第一点，闲闲逸色讲用心的问题。第二点呢，是父母能竭其力，是讲你家里边，在家里边做子女怎么做的。再来呢，你在社会上是怎么做事的。最后呢，你交朋友是怎么交的，这个都是可以考察的出来的啊，都很实在的啊，很实在的东西。这样就可以考察出来你到底有没有学问。我们时常讲，我们现在大家都自认为自己是知识分子啊，真正的知识分子就是要做得到这些做不到呢，就是学则不顾啊，就表示做学问不扎实。子曰：君子不重则不威，学则不顾，主忠信，无有不如己者，过则勿惮改。这个孔子说啊，君子不重则不威啊，那威是很重要的，威就是一种威严。威严就是让人尊敬你，让人自然就对你生敬重之心，叫威。威不是说这个人很威风啊，威风八面大家都怕他，不是这个意思。
威就是威严，就是让人自然生敬重之心。那个时候的这个孔门的弟子啊，这些君子啊，都是要去这个博施度众的，要去博施度众的，要去教化众生的。那你教化众生的话，要有威严，要让人家尊敬你才行，不然的话没有影响力啊，没有影响力。如果别人不把你看在眼里的话，你怎么去教化别人？不是说我们在乎人家看不看得起你，而是人家看得起你，看重你，人家才会听从你的劝导。所以君子呢，不重则不威。所以你要有威严的话，就必须要重。这个重什么意思呢？这个重就是庄重的意思。什么样的人很庄重呢？不是说你摆出一副行动迟缓啊那个样子，然后很严肃，不是很严肃的意思。这个重的意思就是这个人有定力，安定性很够，他就显得很庄重，要有定力啊，有定力。一个人有没有定力啊，就是让人尊敬不尊敬的原因呢。那怎么样可以显出一个人的定力出来呢？不是说他整天打坐啊入定啊，不是这个意思啊，就是他平常说话啦，待人接物啦，吃饭啦，走路啦，这个一举一动呢，他都很专注，这就有定力，这就重啊，有专注。一般人就是轻跳轻浮，看好像没看到，跟你说话的时候心不在焉，做什么事情都很浮躁，不专注啊。浮就躁了嘛，一定要能够专注，专注的话就啊就很庄重了，就显得很庄重。你不用提醒自己说啊要很严肃很认真，不是，就是专注就好，做什么事情都很专注啊。这个时候就会在庄重之中，而且不失活泼。因为专注啊，专注的时候一个人的头脑是最敏锐的状态啊，所以他会显得很活泼，在活泼之中有一种定力在啊，有一种定性在啊，这叫重，凝重啊，有凝聚力。这重有一种凝聚力的意思啊，他有凝聚力，他很专注，有凝聚力，有定力，这就显出透出一种让人不得不尊敬你的一种气质出来。所以君子不重则不威啊，学则不固。如果你不庄重的话，凝聚力不够啊，不够专注，那你做什么学问呢？就不坚固，你要不坚固，所以学则不固。做学问也是一样，要专注才可以一门深入啊，才可以一门深入啊。才可以有造诣啊。主忠信，无有不如己者，过则勿惮改。这主忠信呢，就是我们常讲一个人六神无主啊，这也衔接上一句来的，不重则不威啊。六神无主啊，就不庄重了。那么你要有主啊，你要有主，要有个主宰。什么是你的主宰呢？就是忠信，也时常提醒自己，忠。尽己之谓忠啊，就是做什么事情尽心尽力的去做啊，要尽己，尽心尽力，尽心的去做。就算我们献个香啊，擦个桌子啊，既不做了而已嘛，既然要做了，就专心的去做，这就是一种忠，忠于所事啊，这叫忠啊，这一种忠的态度。忠不是说我效忠你这个人啊，我为你死啊，不是这个意思啊，忠于所事。儒家讲的忠是这个意思啊，我们要搞清楚啊。后来忠呢就被这些帝王啊把它窄化成为所谓的忠臣呐 那忠臣，那忠臣呢就是为帝王效使命。那这样子的话，这个孔子就不是忠臣了。孔子每次到一个国家发现情况不对就跑掉了啊，那就不是忠臣了。所以他讲的忠不是这个意思。忠这个名词还是孔子提出来的，这个大力去推扬的。推广张扬的，可是后来人把它窄化了，窄化了他的意思。然后呢，信，要有信用，要有信用。你只要时常提醒自己，话不要随便说，说话的时候呢要有信用，话说出来就要实现才行。要言顾行，那个言语呢要顾虑到自己的行为，做得到做不到，要轻率的去说，然后言行为呢？就是要忠，行为就是要做什么事情不做则也，做的时候尽心的去做，这就是言行。这孔子就把它讲得很清楚，行为就是要忠，言语就要信，要主忠信。如果你能够行为的时候以忠为主，言语的时候以信为主，这个人自然就很庄重
自然就让人敬畏了啊，让人尊敬、信任。无有不如己者，这句话也是有时候会受人评论啊，说交朋友不能交比自己差的，哇，那这样子的话，别人也不想交你这个朋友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人家比你好的也不跟你交朋友，啊，比你坏的呢，啊，你又不跟他交朋友，那怎么办呢？交朋友是什么？可以互相学习，他有优点，你可以跟他学习；你有优点，他可以跟你学习，互相砥砺的，啊，这是交朋友。如果碰到比你好的，你要去交朋友，你还去跟他交朋友，跟他平辈论交，这叫侠大人，啊，这叫侠大人。碰到比你的好，比你好的话呢，就要怎么样？以师视之啊，他各方面都比你好，你就要把他当老师，当老师来尊敬他，这样，因为他是你学习的对象，不是互相学习的对象。那同样的情形呢，有人如果各方面比你差，那他如果愿意呢，来向你求教，当然你。不是说拒绝这些众生啊，我有不如己者，这些人不如我，就跟他断绝关系，不是。关系啊，要确定在哪里，有的是有，有的是失，要搞清楚。也有是亦师亦友的啊，亦师亦友就是我们这边讲的这个朋友，就可以互相学习的，叫亦师亦友。那有的人是只能啊，只能当老师，只能当学生的 啊或者只能当老师的，就超过你太多的，或者差你太多的啊，这个只能以之为师，以之为生啊。就建立的是一种师生的关系，啊，这样才不会去侠大人呐、啊，不会去侠大人。这个侠就是轻侮的意思啊，啊，就是轻侮、轻视啦、羞辱、羞侮啊、羞辱啦，要侠大人。你比方说孔子，你碰到孔子你就拜之为师就好了，啊，我们交个朋友吧，谁要跟你交朋友啊？他跟你交朋友有什么意义？没有意义，啊，而且你就不尊敬他了。你就不会可能跟他学习，因为朋友嘛，我有什么好跟你学习的啊？所以你这个就是，啊，角色一定要搞清楚啊，不要把角色给错乱。无有不如己者，过则勿惮改。有了过失呢，就不要怕改，过则勿惮改。我们人很容易这样子啊，有过失，然后把它合理化了，合理化了啊。把它正常化了，有过失不要怕改，一般人怕改就怕承认自己的过失以后就要去改，干脆不承认啊，哎呦我就是脾气坏，然后就不用改了，反正我就是脾气坏，然后我就是爱打人啊，那就不用改了，我就是贪吃嘛，还有什么办法？所以这个是只要不怕改，其实过失是只要你肯改啊就改得了，但是有时候会要花长时间的，因为有时候有一些过失的，它不是一时的过失啊，也不是几年之中培养出来的，也不是甚至不是几十年，有时候是好几辈子啊，啊累积出来的。但是就算好几辈子的过失啊，你只要不要怕改啊，你面对它，我承认错，最主要要认错，认错以后呢，一次改不了，两次、三次啊，也许花个几年的时间就改掉了。然后我就有一些过失是花很多年才改掉的。但是这些过失是什么？是这个累世以来累积下来的，啊，像我有一个过失就暴躁易怒，啊，暴躁易怒这个毛病我改了很多年了，啊，修道改到现在改了十几二十年，哎，慢慢才改下来，改的差不多了，啊，以前是暴躁易怒的，走路踢到石头都要回头来再踢一下的，啊，因为这么小的事就会动怒的，啊，但是你不能认为这是对的，因为我个性就是这样。要勿惮改，不要怕改，啊，适当提醒自己一次两次。一般人就是说改不了就灰心丧志了，灰心丧志以后就觉得这样很沮丧，很受不了，就干脆呢否定自己的过失，否认，认为这不是错，啊，这样心里就比较舒服一点，那就永远被这个过失给缠住了，啊，勿惮改这个作用，这个惮作很重要，惮就是怕，不要怕改，啊，不要怕改，一定改得了的，不要怕改，不要把它美化了，不要合理化了，人很容易这个样。合理化自己的过失，就是没有朋友不如自己，哎，没有朋友，没有这种不如自己的朋友，啊，不如自己的人呢，就要建立的就是一种师生的关系，而不是朋友的关系，不是说不如自己人我们就放弃了，不是，不如自己呢，我们就建立一个师生的关系。你说你学校的教授，哎，你要跟他交朋友。不是很奇怪的事情吗？对，
你也不能给他学习什么，你跟交什么朋友？等你做学问做到那个程度，你当然可以以之为友了。不是啊，不如自己的人不要交，不要把他当朋友，你可以把他当学生，不要把他当朋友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不如自己的人就不是朋友啊，朋友是互相学习的才叫朋友啊，对不对？啊，那你不如自己人是跟你学习，跟你学习的就是你的学生啊，你怎么可以当朋友？同样情形，有人比你超过很多，你也不能把他当朋友啊，啊，你要把他当老师才行，这样了解吧？无友不如己者。曾子曰：“慎终追远，明德归后矣。”啊，慎终，终就是死亡啊。这曾子是曾参呐，啊，就是孔子的衣钵传人。后来孔子把他这个道统道脉啊传承给他，啊，再由他往下传，所以他衣钵传人。曾子说啊：“慎终追远，明德归后矣。”啊，这个终啊，就是死亡的意思。慎呢，就是非常战兢谨慎啊。对什么事情呢？死亡这回事，啊，叫重视，啊，重视死亡，啊，重视，重视死亡。所以生死四大，一般人不重视死亡的，重视活得好，重视这个。但是呢，圣贤之学是重视。你像西藏，他们整个国家最重视的就是死亡。所以他现在在修行这个领域上，他在领导全世界。虽然他国家很贫穷落后，可是人类发展到一个极限以后，就开始发现要重视死亡。不管是你从心理学的角度，从宗教的角度，从哲学的角度，死亡是你不得不探索的一个课题。要重视死亡，活得好不如死得好，因为活得再好还在这个人世间呢。死得好可以上天堂的，啊，是可以上天堂，可以解脱的。所以要重视死亡。要慎终，啊，终止死亡。那以前人在面对人的死亡的时候，有一套的这个可以让灵魂呐，啊，超生的葬礼啊，这种葬礼让灵魂呐，啊，超生的，这套礼好像是已经失传了。那我们道场是最重视的了，我们一求道先跟你恭喜，恭喜什么？超生了死，对不对？把你死亡的事情做一个了断，解决，重视，啊，我们觉得这最值得恭喜的事情。就让你死后呢，你死后可以升天，啊，这要重视，啊，这叫做慎终，要慎终。这个就是把人性看得很透彻。我们人呢，就是因为生命短暂，死后的事情不可捉摸，所以就很容易在人的一生之中啊，胡作非为，啊，趁着自己还年轻力壮的时候啊，去追求欲望的满足，啊，因为人会死的。他不晓得说你这一生胡作非为，死后会下地狱，没有这种观念。但是慎终呢，就会知道上生沉沦，上生之道，沉沦之道。所以你这一生呢，就不敢妄动，不敢妄作啊，要慎终。那这样子呢，明德就归后了啊，老百姓的这种民风啊、道德啊、风俗啊，就会归于淳厚。还有追远，追远就是说追思缅怀的意思啊，追思怀念。就是祭拜他，追思怀念，这叫追远。不是说死了就算了，将来追思怀念啊，这个人的美好的德性啊、言教身教啊，继续流传下来，要追远。不是人死了就算了，像孔子这个《论语》留下来，这就是追远，他的弟子追远。事实上是孔子在的时候没有这本书啊，到了第三代弟子把它整理出来，就是追远。那每个人都是应该这个样子啊，家里面每个家族啊，家谱。祖先做了什么好事，把它记录下来，然后追远，不要做过就算了。这样子呢，明德就会归后。他讲哇，这个生命不是这么短暂的，它是可以长远流传的。所以慎终追远，明德归后啊。啊，所以我们现在不要光讲名声啊，名声问题，光讲怎么样活得好，要死得好。那么死后有没有值得人留念的部分？那我们传道就是很重视这个慎终追远。子禽问于子贡曰。夫子至于四邦也，必闻其政，求之于亦与之于。这个子禽呢，是子贡的弟子，他是子贡的弟子，就等于说是孔子的徒孙呐。啊，他跟孔子就比较接触的比较少了，他就问子贡说啊：“夫子至于四邦也啊，
他说孔老夫子呢到了一个国家必闻其政，这个闻的是参与的意思啊，不是听闻的意思啊，他必然去参与这个国家的政治啊，参与这个国家的政治参政，必闻其政，求之于亦与之于啊。那么他这个参政的机会呢，是自己去追求来的呢，还是别人主动给他的？这些君王呢、啊、还有大臣呢、啊、主动给他，主动来请教他的，请益他的啊，到底是怎么样的呢？他问这个话呢，主要是因为孔门的弟子都很重视参政，因为在那个时代呢，那个时候孔门的弟子就是觉得政治对人的影响最大。像我们台湾政治一出问题，马上就社会就开始混乱了，经济开始往下跌了啊，就搞得天怒民怨了。所以政治确实对人影响很大，所以孔门的弟子就很重视参政，就算不能执政，他也要参政，必闻其政，参与这个政事，让为政者呢不敢乱来，知道有啊能人高士啊在这里。所以孔门的弟子呢，他对于国家的政治都参与这个政事，他不管在哪个国家都有影响力，包括孔子在内都具有影响力的啊，要必闻其政。问题是说态度是怎么样的？像孔子的态度到底是去追求来的呢，主动争取来的呢，还是被动的？还是被动人家来请益的呢？就是他们要搞清楚自己要以什么样的态度来参政。子贡曰：“夫子温良恭俭让以得之，夫子之求之也，其诸亦乎人之求之与？”他说夫子呢，到任何一个国家会参与政事啊，会受人敬重，那些君王呢、啊、还有大臣呢、啊、会把国家大事呢都请教于他，原因是因为他具有五种德性，就是温良恭俭让，温良恭俭让。重点不再是他争取来的还是别人来求教于他的，重点是在他有这种德性。你有这样德性的话，你就算是去追求来的也和别人不同啊，也和别人是为名为利追求是不同的。你有这种德性的话，你这样追求你也是为名请命啊，为名请命啊，那个用心是大不相同。那温良恭俭让这五点呢、啊、倒是很值得我们效法学习的。一个君子呢，给人的第一眼印象就是要很温和，要温，很温和，那不是很威猛的啊，也不是很浮躁的，也不是很冷漠的。一般人不是过冷啊，就是过热，不是过度热情啊，就是过度冷漠，大部分都走这两个路线，没有温和。过冷过热都让人呢难以消受啊，过热让人难以消受啊，过冷让人难以亲近啊，这要温和，给人一种很温和的感觉，太热情也不好。那很温和呢，就很容易亲近，啊，温和就很容易亲近。容易亲近以后呢，第二步就是发现你的善良。温和之后就是善良，这是更进一步的接近才会发现的。一般人只有看到孔子的温和，进一步的接触以后，温和就好接近了、啊。接近以后就发现他很善良。什么叫善良呢？善良就是常存利他之心，叫善良。而一般人大部分都觉得自己很善良啊。奉公守法，我不犯上作乱，那不算善良。你要常存利他之心，常常替人家着想，这就是善良啊，不是一天到晚为自己打算的。常存利他之心呢，这叫善良啊，常常想我要怎么帮助人，这叫善良。那善良而且还恭敬，那除了利他之外，他不会说傲慢。有的人很喜欢做好事，可是对人很轻慢，很恭敬，对人很恭敬啊，很尊重别人，对人很恭敬。不管任何人，我们尊重你，啊，尊重每一个生命，啊，恭敬。然后呢，节俭，日常生活非常的节俭，看起来很温和，然后你去接近他，发现他常存利他之心啊，而且对人很恭敬啊，不会说我摆出一个傲慢的样子，而且再进一步接触啊，日常生活非常的节俭，然后慈让，啊，谦卑慈让，那个让也很重要，谦卑要很谦虚啊，谦卑慈让。所以温良恭俭让五种德性，好，你想想看，一个人具有这五种德性的话，你自然很信任他的，自然就再重大的事情都会去找他商量的，向他请益了。所以孔子呢，他是具有这种德性，这个是最重要的啊，温良恭俭让啊，以他的道德来得到从政的机会，不管是主动还是被动啊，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有没有温良恭俭让。子贡是非常了解孔子啊，然后他把孔子的这个德性啊，用五个字形容的非常的深入和贴切，而且层层切入。他也不是讲说恭俭温良，从温而良
量而工，工而简，简而量，一层一层进入，非常好。子贡的那个描述非常好，温良恭俭让，温良恭俭让。子曰：“父在，观其志；父莫，观其性。三年无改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。”啊，孔子讲孝道啊，他说父母亲在的，这个父讲的是父母亲的意思啊。父母亲在的时候呢，要观其志；父母亲在的时候，要看他有没有孝心。因为你孝顺的行为很难说的，有时候你对父母亲好，但是别人会觉得你不孝啊。啊，比方说你父母亲爱吃甜的，那你怕他得糖尿病，你不给他吃啊，父母亲甚至会跑出去把你打啊，对不对？说你不孝顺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伺候过老人家的都有这种经验呢、啊。所以父在要观其志，看他有没有孝心，啊，有没有孝心，这个很重要。就是说他做这些行为，他是为了父母好，还是为了说父母妨害到他了？要父在观其志，啊，父母亲在的时候要观察他的心啊，心智。父莫观其性，但是父母亲死了以后就要观察他的行为了。因为父母亲死了以后跟父母亲没什么抵触了，就观察他的行为了啊，观察他的行为。三年无改于父之道啊，可谓孝矣啊。怎么样观察他的行为呢？三年无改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啊。什么叫三年无改于父之道？这个道啊，不是道德的意思啦啊。这道的意思就是说，没有改变父母亲平常的这种他们的生活习惯、生活起居之道，不去改变他。我举例来说好了，我有个亲戚啊，他就说，就是他公公的妈妈。家里边啊，子女也众多，那已经中风了，然后跟一个儿子住在一起。有时候大小便啊，就是需要人照顾的意思。那后来身体比较严重，就跑去住院。他那个阿嬷的床啊，他那个妈妈的床啊，就给家里边的宠物睡了，就给狗睡了。哎，你出去住院才住几个月而已啊，不用说到三年了、啊，前脚出去那个狗后脚就上了床。睡在那边，后来他阿妈又回来，身体比较好，又回来了。哦，回来以后啊，回来以后那个狗啊，就很气啊。那个狗觉得那是他的地盘呐、啊。有时候他阿妈去上个厕所啊，一回来那个狗已经睡在上面了。他把他赶下，那个狗又不高兴，不高兴就在上面撒尿，因为他的地盘嘛。时常跑到床上撒尿，然后撒尿他们那个媳妇也不会去洗一洗哦，就拿卫生纸吸一吸。就阿嬷在睡上去，臭得不得了，那更不要说死了，活着就这样子啊。那你说真正孝顺的人就说，父母亲死了，他的房间三年都不敢动，三年都不敢动，那就是保持原状。然后呢，父母亲的一些生活习惯啊等等的，那时常想到，时常会想到说他们的生活习惯是怎么样呢？他们是什么？不是说父母亲一死就喘了一口大气，啊、哦，终于解脱了。然后全部都改变了，好像把这个人清除在外了啊！不是，三年无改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。就是好像三年的这个，并不是说要做那些行为啊，守那些戒律啊，就表示说，父母亲死了，我三年之内我还是很怀念他，还是很怀念他。其实啊，一般人对子女是做得到的，是不是？如果说你死了个儿子啊，哇，三年呐、啊，多少年你都怀念着他。像我那个邻居那个儿子车祸死掉了，他车祸儿子车祸死掉已经20年了。我有一天呢、啊、突然间听到有一个小孩子的声音在念往生咒啊，而且是大白天呢、啊、用很幼稚又很参差不齐的声音在那边念啊，用那个小孩子声音，我听啊，奇怪，这什么声音呢、啊、然后后来我走到窗外一看啊，原来在他那个车棚那里、啊、隔壁的那个车棚念往生咒，那还念念不忘啊。所以这就表示你有那个爱心啊，对子女有那个爱心，可以20年呢、啊、还对他的遗物啊守得不放。但是你对父母亲有这种孝心吗？三年了，但父母亲对你的爱心呢、啊、可就超过你的孝心了。就是人家对你有这种爱心，你就应该对他有那种孝心，对不对？想想看，如果是你死了你父母亲会不会经过很多年对你念念不忘？但是呢，我们的父母死了，我们会不会经过很多年还对他念念不忘呢？会不会呢？这就显出一个人有没有孝心出来了。所以说，三年无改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啊。有子曰：“礼之用，和为贵。先王之道，斯为美。小大由之啊。有所不行，知和而和，
不以礼节之，亦不可行也。这个有子就是有若啊，他说礼之用何为贵？他说礼节啊，它的用途啊，他运用这个礼的时候呢，要以和为贵啊。我们常中国人讲以和为贵，就从这里来的。和为贵，礼节的作用在这里啊。它最宝贵的地方就是人与人之间能够和睦相处，作用在这里啊。啊，我们一般人不是啊，一般人就是用礼节来约束别人。啊，礼节的作用本来是以和为贵啊。如果为了守一个礼啊，而反而不和气啦，反而彼此互相指责，指摘对方的不是，那就错了。啊，那就错了。所以说，先王之道是为美啊。先王就古代的圣王，那么他们的治国之道呢，为什么这么美好呢？啊，思为美，它美好在哪里呢？小大由之啊，啊，它可小可大，它看状况而定，可小可大，啊，就是要以和为贵，啊，所以这个我们不要把礼节给搞错了，要以和为贵。道场里面也是啊，有很多佛规礼节，那佛规礼节的作用呢，必须要促进和谐啊。啊，有的人学得很严谨的礼节，以后用这套来要求别人，要求别人的服装啦、言语啦、啊动作啦等等的，然后搞得人际关系很紧张，非但不和，而且很紧张，啊，这就错了。所以这句话很重要，和为贵，和为贵，啊，小大由之，礼可小可大，啊，可小可大要看状况而定，小大由之。有所不行之和而和啊，不以礼节之亦不可行也。但有时候行不通的时候呢，你光为了和，光为了以和为贵呢，光为了和呢，完全没有礼节啊，那也不行啊，亦不可行也，啊，那也不行，那最后也会乱掉。光以和为和了，光是为了要让大家高兴啊，为了让某些人高兴呢，不行。比方说，有的人说天气热，我要打赤膊来上课。那总不行，这个样太离谱了吧？对，啊，要不然我就不来了，是啊。那你不能真的让他打赤膊来了，啊，或者他上课的时候喜欢走来走去，那也要稍微礼节节制一下，因为会影响到别人，所以不以礼节之亦不可行，不能说光为了要跟他合得来啊就算了，就要去约束他啊，知和而和，不以礼节之亦不可行也，就是不能光只是为了和气就好了。必要的时候还是要用礼来节制之。有子曰：“信近于义，言可复也；恭近于礼，远耻辱也。啊，因不失其亲，亦可忠也。”信近于义啊，言可复也，就是我们要讲信用。但是信用，你要讲信用，也要近于义啊。就是你答应别人的事情啊，你也必须要考虑到合不合宜啊。合不合义，就是说合理的行为叫义，啊，合不合理啊？如果你是一些不合理的事情，你随便去答应他，当然就不容易做到了。所以信近于义，才言可复也，啊，所以你所说出来的话才容易。复的意思就是说可以去实践的意思，才可以实践。所以要信近于义，我们讲信用，啊，但是要近于义，啊，义就是合不合宜，合宜的行为。这样才容易做到恭敬于礼，我们要恭敬，但是恭敬人呢也要有一个礼数啊，也要有一个礼数，过度恭敬的话会受人耻辱啊，人家觉得你是在拍马屁奉承啊等等，所以要恭敬于礼，才可以远耻辱也，才可以远离耻辱。因不失其亲亦可忠也，因不失其亲，这个因呢，啊，就是相依的意思啊，互相依靠叫因啊，相依，相依呢就是有一种依仗依靠的意思啊，就做一种，像我很倚仗你叫依，啊，我很依靠一个拐杖嘛，叫倚仗，我很倚仗你这个人，就等于说非常的重用他，倚仗他，然后把我身体的重量啊都交给这个拐杖了，啊，叫倚仗，那对人的重用也是一样，所以呢，如果你要倚仗一个人的话呢，不可失其亲啊。你要跟他亲近，要了解他，要了解他，才亦可忠也，才可以呢，可以做主。忠之意思就是主啊，才可以不至于说失去自主的能力啊，可以做主。不然的话呢，重要的事情交给他去做了，可能你又跟他疏远了，不亲近，
人是会变的啊，到时候失去自主的能力啊，有时候业障现前啊，因缘改变，你这事先防范都没办法，连夫妻都这样子啊。然后你夫妻不够亲的话，你就不能太依靠对方。那这种老婆把老公的财产全部转移到名下啦什么的，啊，因为疏远不了解嘛，所以这个因很重要，就是说你要倚仗一个人的话，一定要跟他很亲近才行。那个时候早期几十年前的时候啊，就有一位道亲呢，就当了点传师以后，然后他们那个点传师呢，跟他比较亲近啊，一接近以后就发现问题很多，了解他以后就发现这个人呢、啊、不堪调教啊。他用一个形容词叫“歪泥歪腿”，有没有听过这句话？好像那个狗阿呼啊，一捏就破了，一拿起来就碎了，叫歪泥歪腿，就这种不堪调教的，啊，就一碰就出问题的，有这种人呐、啊，你不能去讲他的。看起来一块漂漂亮亮的，一拿就碎掉了，一接近以后又发现问题很多。那个点传师呢，归空了。那归空以后呢，那前人不了解嘛，那个地区啊，说哎。谁最资深起来当领导啊，就他就被推举起来当领导了，哇，那不得了了，你不了解这个人，这个地区整个交给他，后来果然出问题，最后干脆带着所有的佛堂啊倒向假祖师去了啊，脱离道场了，自立门户了啊，自立门户以后呢又搞得一塌糊涂，又再脱离，二次脱离，他现在不知道跑哪里去了。所以这个就是因不失其亲呢、啊、亦可终也啊，因不失其亲亦可终，就是说，你如果要倚重一个人，就要跟他很亲近，跟他很亲近呢，你才能够了解他。就算他本来很好，将来会不会变化不晓得，这时候你就不会说失去自主的能力。我们不能要求人永远不变的，物质都会变化，何况是人，人是最会变、最善变。但是呢，你如果跟他很亲近的话，就可以在他有所变化的。之前呢、啊，就可以掌握先机啊，就不至于说失去这个做主的能力啊，所以叫亦可终也啊，这也是蛮重要的。所以我们人时常会栽在这上面，因不失其亲呐、啊，亦可终也啊。子曰：“君子食无求饱，居无求安，敏于事而慎于言。”就有道而正焉，可谓好学也已啊！啊，孔子说啊，君子食无求饱，居无求安啊。那么吃饭呢，不求饱啊，不要说求好吃了，连求饱都不求，有吃就好了，可以维持生命就好了，不要吃得饱饱的，饱食终日啊，就很容易无所事事啊，吃太饱会昏沉呢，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啊，我的经验一天差不多吃一餐是最正常的，啊，最好的，一天吃一餐呢、啊，大部分动物都一天吃一餐的，野生动物啊，大部分野生动物都一天吃进食一次而已。为什么野生动物要吃的少？因为吃太饱很容易昏沉呢、啊，就被人家吃掉了，很容易就丧失这种保护自我保护的能力啊。我们人也是，你吃太饱昏沉，很容易就被一些魔鬼入侵了、啊，就好像那个野生动物会被其他的动物吃掉一样的、啊，所以食物求饱。不要吃太饱，此人志才会清明啊！食无求饱，居无求安呐、啊。那么住所呢，也不要求安。住所有的住可以遮风避雨就好了，不要希望能够住得非常的安适啊。这安坐安适解，高楼广厦啦，安适，有地方可以遮风避雨就好了。居无求安，敏于事而慎于言，做事很敏捷，很勤快，说话很谨慎。就有道而正焉，喜欢亲近有道之士，啊，来匡正自己，啊，亲近有道之士来匡正自己，可谓好学也已啊。他说这样的人呢，就是好学的人。他没有讲说他读多少的书哦，他讲这是好学的人。所以孔子时常讲他好学啊，啊，他说好学不倦呐、啊。他说好学讲他的好学是这个意思啊，就有道而正焉，啊，敏于事慎于言。所以我们不要一想到好学就是很喜欢读书，不是这个意思。好学是学道，好学是学道，不是学知识。那么学道呢，就是要做到这些点啊，就有道而正焉啊。哪里有道，就赶快去亲近它，这样就可以提升自己，可以改变自己。然后这是最重要的啊，他亲近的是有道之事，
他不重视自己吃的啦、穿的啦，这个并不重视。但一般人都是食要求精啊，不只是求饱而已啊，要食要求精啊，那么居要求华，要求华贵、华丽，居住的地方要求华贵。所以这个《论语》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像照妖镜一样，他在日常生活中呢，就把你照出来。一般人觉得哇，可以说他修道修得多好，经典读了多少啊，参禅入定啦、境界多高深，这些日常生活中就可以检点的出来，那些小地方也看出来这个人啊修行到底好不好，看得出来有没有道行，也看得出来，那些小事情嘛，对不对？这是从日常生活中可以看得出来啊，一个人是不是一个有道之士、好学之士。子贡曰：“贫而无谄，富而无骄，何如啊？”子贡说啊，贫穷的人不会去谄媚有钱的人啊，不会去讨好有钱的人，对吧？贫而无谄，富而无骄，而富贵的人不会骄傲，何如？他说：“匠人怎么样？修养如何？”子曰：“可也。”孔子说：“不错了。”但是呢，还不如贫而乐，富而好礼者也。还不如贫穷，但是很快乐。啊，他不只是不会去，所以穷贫穷，一般贫穷说我们要有骨气，要有志气，啊，不要去结交那些富豪，受人羞辱啊，要贫而无谄，这样已经不错，表示这个人很有志气。但是呢，不如贫穷，但是很快乐。贫穷人应该会很快乐的才对，啊，因为他不用为这些财富担心呐。那富贵中人就不同，他很多事情要忙，很多财务要处理，所以很烦。要不然你就会一无所有，很容易就一无所有，就花光了，啊，或者败光了。所以贫穷人呢，他不会被这些身外之物所障碍。所以你看，为什么说孔门的弟子都个个一个比一个穷啊？包括孔子都很穷，身无障物啊，不受牵累啊，反而很快乐。那个耶稣门下的弟子也是都很穷啊，一无所有。然后谁呢？释迦牟尼佛门下的弟子也是一样，就托钵乞食啊，都当乞丐的，都一无所有，啊，所以反而很快乐。这点可以看得出来，孔子就搞得很清楚，说贫穷人应该快乐才对啊，一般人就贫苦贫苦啊，贫穷人就很痛苦啊，不是的，贫穷应该快乐才对。人的痛苦都是被这些物质啊，被这些过剩的物质啊所困住了，为了追求物质啊，追求到以后要去管理它、发展它、保守它，所以说痛苦得不得了。所以他说：“未若贫而乐啊，贫穷而能够快乐，就是有道行，有道啊。富而好礼，那么富贵也不是坏事，但富贵要好礼，要喜欢礼貌啊，有礼节，富贵要有礼节啊。富贵的人好礼呢，不会说以富贵骄人呐、啊，不只是不以富贵骄人，而且呢，重视这个礼啊。”揖让进退啦，啊，这个礼就是尊重人，不只是不教人，而且尊重人，所以礼就是和嘛，啊，和为贵嘛。你要跟人家合得来，唯一的办法就是尊重人。对人尊重，人家才会跟你合得来啊。你不尊重别人，别人怎么会跟你合得来？对。所以和为贵，但是如何以自知呢？像游子就讲得不够精确，何以自知呢？啊，就是要对人尊重，啊，对人尊重。所以富贵的人还能够尊敬别人。尊敬一些比他情况差的人啊，对人长存恭敬心啊，这个就是有道行的人啊，有道的人。子贡曰：“诗云呐、啊，如切如磋，如琢如磨，其师之谓语啊。”啊，这子贡就说啊，《诗经》上面讲啊，“如切如磋，如琢如磨，其师之谓语啊。”啊，就《诗经》里面讲说，好像这个美玉啊。他已经值很好了，这时候还要经过切磋琢磨。经过切磋琢磨以后呢，他这个美玉的这些美值啊，就会更显露出来啊。所以说，贫而无谄，富而无骄已经很好了。可是能够更上一层楼的话就，就啊更好了，就好像他的美值就显露出来了。如切如磋，如琢如磨啊，其实这位就是这个意思吧，啊，就是精益求精的意思嘛。子曰：“是也，斯可与言师也矣。告诸往而师之来者啊。”他说：“次也，就是这个子贡叫端木赐嘛。”啊，他说：“次啊，现在可以跟你谈论这个《诗经》啊。所以《诗经》里面好像讲这些话、啊、都是有用意很深的啦。告诸往而知来者，
就是告诉你以前的事情，你就知道以后要怎么发生的，要告诉往而知来者，啊，就可以举一反三的意思，啊，就可以知道这里边蕴含的深意是什么。那么他讲这个贫而乐，富而好礼，然后孔子贡马上就想到如切如磋，如琢如磨，就是一个君子呢，不应该把自己停留在某一个好的状况，裹足不前，就是这样做就很好了，啊，要精益求精呐、啊。苟日新，日日新，又日新，要日新其德啊，日新其德。子曰：“不患人之不己知，患不知人也。”啊，孔子说啊，不要忧患别人不知道你，不了解你。要忧患的是什么？你不了解别人，不知人也。啊，很多人都觉得自己怀才不遇啊，啊，别人不了解自己，不了解自己的才华，不了解自己的德性，这个没什么好值得忧患的。要忧患的是你不了解别人。啊，这个人的好啦坏啦你都不了解，你光整天目标放在自己身上啊，那就忧患了。你碰到坏人你不了解，你就容易为其所害；碰到好人你不了解啊，那你就不懂得重用他的长处，也不懂得怎么样呢，亲近有贤德之人啊。所以这个才是忧患呢、啊、别人不了解你并不重要啊。论语一开始就讲啊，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啊。别人不了解你，你没什么好恼怒的。为什么？君子得到的快乐绝对不是说获得别人的肯定，一般人的快乐是被别人重视啊，被别人尊敬。很多人活了一辈子就是要得到众人的肯定而已，获得别人的肯定啊，然后就觉得很快乐。那君子的快乐不是来自于这里啊，啊，君子的快乐是来自于这种内在的德性的发扬啊。所以大学之道，在明明德，他活在一种光明里边，内在本性散发出来一种光明、智慧、解脱啊，这是君子的快乐。那别人了解你呢，也不见得是好事啊。别人了解你的话，他要重用你，这叫麻烦了、啊，你要增加很多的负担。他要追随你，哇，你又多了一些弟子啊，你要去照顾他。不了解你没什么不好的，因为你的快乐不来自于这里，所以不患人之不己知啊。他们的快乐不来自于别人对他的尊敬。别人对他尊敬，他反而增加负担而已，对。所以不患人之不己知啊，患不知人也，就怕你不了解别人。好，我们学而篇这一篇讲完了，有没有什么问题？有没有疑问？哎，哎，哪一个？哦，其师之谓语啊，子贡说。《诗经》里面讲"如切如磋，如琢如磨"啊，其实这位就是这个意思吧，啊，就是精益求精的意思嘛，精益求精就已经很好了，还要可以更好啊，精益求精。他说《诗经》这句话是不是就是这个，就是夫子你说的这个"贫而无谄，能够进一步的到贫而乐，切磋琢磨之后更好，本来美玉就很好了，更好。诗之谓矣，就是是这个意思吧，啊，其实之谓矣，就是这个意思吧。哎，那个朱兄。孔老夫子问两终点让我们问人太多，在现在的立法院要讲好了，其实立法院就是没有这样，所以天下大乱所以天下大乱，所以这要帮有道则仕，帮无道则隐就是如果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孔老夫子有可能是不问政。对，可能他第一个可能是不问政，第二个可能就是说他的温良恭俭让得到众人的肯定，而造成另外一个政治风气，就是看他影响力有没有办法到那里啊，来造成一个风气，造成一个问政的风气，温良恭俭让的问政风气，对呀。如果他没办法造成的话，他也不会说改变自己去适应这个社会了，对不对啊？他就算了啊，他就罢手了，就帮无道则隐嘛。嗯嗯。对对对，不入则止，入则明。那个庄子里面讲，入则明，不入则止。啊，可以进入的话就发表自己的意见。其实，对这些孔子这些人啊，从政对他来讲只是一种责任，不是他得到快乐的地方。孔子快乐的时候都是直至燕居，深深如也，夭夭如也。后面我们会提到，他悠闲无事的时候都是他快乐的时候，他活在自己内在的一种光明喜乐之中。啊，所以贫则乐啊，哈，贫而乐。要能够享受一无所有啊，一无所有是很快乐的事情。
你不用为你所有的一切呢去操忧，啊，然后因为这时候本身就是快乐，人的本性是快乐的，这个平和乐就点出一点重点出来，人的本性是快乐的，啊，但是从你开始要追求身外之物的时候就开始烦恼，求得也烦恼，求不得也烦恼，都是烦恼。求得以后，你就要希望求得更多烦恼，或者你需要保守住也烦恼。那么求不得呢，又跟人家比较有烦恼，啊，所以就失去快乐。生命的本质是快乐，就像眼睛本来就看得到一样，耳朵本来就听得到，心灵本来就是快乐的、聪明的，啊，心灵有这种特质，充满智慧、喜乐、啊，慈悲，心灵的特质在这。好，还有没有问题？那我们先下课。